最近好多人天天在我里边念同一个名字哈，邦赛27B。其实我知道他们在兴奋什么呀，就是一群从 Caltech 出来的人哈，成立了个叫做普利泽姆 ML 的公司呀，做了一件听起来特别厉害的事情哈。就是他们把原本271个参数、体积高达54G 的千问3.6模型给挤成了3.9个 G。3.9G 是什么概念呢？就是它终于能完整的跑在你的手机里面了哈。说实话，当时我看到这个事情的时候呀，脑子里的第一个想法哈，估计跟你一模一样，压缩成这个样子了，他的脑子还能够剩几分智商呢？为了不被忽悠哈，搞清楚答案，我就把这个模型的2个版本呢，还有它的亲爹哈，没有被极度压缩过的千问原版一起抓过来跑了一晚上。结果呢很有意思哈，这种极限压缩付出的代价，有的地方确实跟你预想的一模一样，直接就崩了。有的地方呢，它居然没有掉链子哈，表现得毫发无伤。而且在测试过程中啊，我还发现了另一个完全没有预料到的现象哈，就是在有时间限制的任务里面呢，脑子转的是飞快哈，速度居然比它的绝对能力，也就是聪明呢，还要更加的重要哈。先说清楚，这个模型它有2个版本，一个是 1B 版啊，就是这个单比特啊，体积3.9个 G， 刚好可以装进手机；另一个就是3进制版的7.2个 G 哈，体积翻了倍。但是说实话，这个普利泽姆搞的这套工程优化呀，它确实还是有点黑科技的意思哈。他们不是随便算几个参数就叫做优化，而是逼近物理极限的硬挤哈。1B 版本在 iPhone 17上面可以跑出每秒11个 token， 在 M5 芯片上面可以飙到80个。在上一代的那个 M4 笔记本上面呢，它那个 3.9G 这个版本哈，它个1秒钟呢也能够吐出38个词啊，不用怀疑哈，过去几年的 Apple 芯片基本都能够顺畅的跑起来。它之所以又快又灵敏呢，是因为里面内置了一个叫微型草稿模型的东西哈，用的是叫做推测解码的这么一个东西。主模型还没有确认的时候，小模型就已经把后面的词都猜出来了哈。这个模型它在 Hugging Face 上面10多天时间就拿下了250万次的下载哈，火是真的火了，但是不要高兴的太早哈，天下没有免费的午餐。了解我的朋友都知道呢，我测试模型哈，第一关肯定是测常识，所以我就给这3个模型发了同一道常识题啊，问他们百年孤独是哪个写的，连续问了6次。原本这个千问啊，他6次全对，稳如老狗哈，答对了，作者是马尔克斯。7.2G 的3进制版本对了1次，剩下5次全部都是在乱答哈，说是莫言写的。这就好比你问他《红楼梦》是哪个写的啊，他告诉你是鲁迅写的，虽然都是名家哈，但是完全张冠李戴。至于那个 3.9G 的手机版呢，6次全错，甚至有一次啊，他还斩钉截铁的告诉我说这本书是流行歌手周杰伦写的，把我都给整笑了哈。但这其实呀也符合逻辑，极限压缩模型的时候啊，最先被抹掉的哈，就是那些在训练集里面出现频率比较低的冷门知识点。所以如果你想把它当成一个在本地跑的地球百科全书，那么就要赶紧找到了哈。这个邦赛它不是用来答常识题的哈，它根本就不是个通用助手。那它到底是做什么的呢？写代码，而且是帮你省钱写代码哈。说到这里，我就要跟你们吐槽一下我上个星期的经历了哈。上周六啊下午3点钟的时候，我在用 Cloud 5的时候啊，这个模型中间呢，它突然弹个窗口问我要不要开那个深度研究，我脑子一抽就点了个是，结果这个东西呢，直接在后台派出了99个 agent 智能体哈，帮我疯狂的跑任务，整整10分钟啊，把我买的这个套餐1整周的使用额度全部抽干了。问题是我的额度它每周六早上8点才重置，这个就意味着呀，接下来整整7天我都用不了，这还只是跑了个研究哈。如果我整天用它写代码的话，那要花多少钱呢？所以我们这种晚上下了班想写点代码的打工人哈，极度需要一个不花 token 钱，也不会动不动就封印我账号的本地模型。为了测试它的代码能力啊，我就先搞了个经典的多线程并发 bug 哈，模拟2个人同时从同一个银行账户里面取钱，而且故意不给它代码加锁。这种多线程数据冲突的问题啊，在开发里面是出了名的难搞哈，因为代码的执行顺序啊，它完全是乱的，非常考验这个 AI 的逻辑推理能力。结果呢，3个模型全部9遍全过哈，没有任何区别。说白了，这种经典 bug 库里面的题啊，早就被各大模型训练集给啃烂了哈，根本测不出真实的差距。于是我就直接上了绝招，让他们用这个 Romerson 哈，给我从零写一段动态的 UI 视觉代码，就是在视频里面看到的这个动态数据图表哈。第一次尝试的时候，3个模型全部都错了，而且错得过于千秋啊。3.9G 的手机版犯了14个低级语法错误，比如颜色名字拼错了，但都是一眼就可以看出来的傻错误哈。
7.2G 的3进制版呢犯了13个结构性的大错哈，路径乱引用，参数乱传，甚至直接把我本地服务器的内存给搞那个爆炸了，我不得不强制重启进程哈。至于没有压缩过的原版全文呢，它第一轮连代码文件都没有生成，把时间预算全部都花在了阅读现有代码规划框架上面去了哈。手机版虽然犯的错误多，但是它因为跑得飞快呀，在第1轮的时候就自己把10个错误全部修正了哈，直接交卷。3进制版呢折腾了整整10轮，中间卡死了重启了无数次才搞定。原本全文呢，它一直在程式和规划在设定的超时间内哈，连个毛都没有产出，最后还是我手动给它延长了时间才勉强的跑完。你看哈，这个就是现实。在有 timeout 也就是超时限制的真实场景里面哈，那个最轻量跑得最快的模型反而是第一个把事情做完的。看到这里，你是不是就想赶紧去下载了哈？先等一下，我必须要给你泼2盆冷水。这个东西它门槛不低呀。第一，它跑不了常见的欧拉嘛哈，至少目前不可以。3.9G 的手机版需要专门编译的自定义运行环境才可以跑。如果你在 Mac 上面用，就要去 GitHub 找他们编译好的bin文件哈。如果你是 Windows 加 N 卡，也要找他们专用的库打分支。普通小白用户光是把服务器给搭起来，可能就要整半天了哈。第一，不要把它当成全自动 AI 智能体来用，官方它自己都警告了。压缩模型在自动调用工具和连续修改多个文件的复杂任务上面呢，它的能力下降的非常厉害。它适合放在你的 VS Code 里面当个代码补全哈，就是你问一句它改一句，千万不要放任它一个人去改你几10个文件的项目哈，不然它可以把你的项目给你整成一滩烂泥。好，总结一下哈，如果你想找个可以聊天、可以查资料的本地模型，千万不要下这个邦赛，就去下载原版的千问或者llama哈。但是如果你想跟我一样哈，想在本地消耗5个G 的内存，挂一个不花钱、反应极快、能够帮你检查语法错误、写脚本的代码工具，这个邦赛1.7B啊，它绝对是个奇迹般的产物哈。在 3.9G 和 7.1G 的2个版本里面，我个人强烈推荐直接上 3.9G 的1B 版本，它更小更快，而且在我的实测里面哈，表现居然比 7.1G 的版本更稳定，至少说没有让我重启服务器啊。不得不说，能把一个270亿参数的庞然大物放进手机，还能够保持这种代码输出的能力哈，这确实是值得有掌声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了哈，别忘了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